还是钓鱼不？要啊，一会儿钓点石斑鱼来炸来吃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依然是你们的帅气小徐啊，好久没有钓石斑了。前两天涨大水就没钓了啊，这两天这个水变小了，咱们出来看看这个石斑鱼开口了没有？一般涨过大水之后啊，这个石斑鱼它是会停口一段时间。我觉得今天这个水位应该是可以了啊。趁着我老婆去捡菌子啊，我们就来试两竿，看有没有开口啊。开口了，今天晚上可能又要费8+1了。废话不多说，赶紧走啊！哎，哇，这是我前面钓的秘密钓点啊，已经有人捷出先登了，水墙都砌好了。这个涨过水，我之前砌的水墙应该是全部冲完了的，应该就是这两天有人砌的水墙。这下好了，我们水墙都不用砌了，省了一大笔时间啊！这是哪位大哥砌的水墙？借用一下啊！先给他来点这个老坛的甜薯果酸玉米。为什么要打这个玉米呢？因为它这个会留鱼，知道吧？如果你只是打颗粒的话，那个鱼它吃着它就吃完了，鱼就跑了。你打这个玉米，它吃不去，它就在那里啄，就能很好的留鱼，知道吧？放在里面啊。这个位置也是我之前砌的水墙，是哪位大哥也来这里提前把水箱给我们砌好了，感谢这位粉丝大哥。这个位置好啊，涨过一次水，这里石头全部把这里填平了都。兄弟们，咱们打完窝子来这个阴凉的地方休息半8个小时啊，让它充分的发窝。老婆来电话了，喂。3板菇，你们今天又找到了？哦，那么等我回来挖，我马上回来。好，兄弟们，老婆发现那个3板菇了，就是鸡中菌啊，发现有好多，咱们赶紧回去先把鸡中菌挖了再来钓鱼啊。还有这种好事啊，昨天我就没挖到，这种隐蔽的地方居然都让你们找到了。哎呦，你们太凶！哎呦，喊你别去钓鱼，你平时的哇？你一天都在屋头挖3板菇啊你？哦，你看巧。今天终于轮到我们了。他们已经捡这么多了，今天我们不去钓鱼了，我们在这里挖那个鸡中算了。这个鸡中不比那个石斑鱼香啊！给你看看，这个背篓里面还有。极品里面。背篓里面还有，赶紧挖，挖完我们去钓鱼啊！今天晚上石斑鱼配鸡中。那我也感受下挖鸡中的快乐。大，你看那个真的好大的一个。哇，这个才巴适哦，这个不比石斑鱼矮一样。有多少两？哇，好矮哟！天，那我都要拍一个。天，小叔你看。看那个桥，而且好安逸哦。真的，你们女生为啷个那么喜欢找蘑菇啊？这种感觉。那么你们男的啷个喜欢啷个去钓鱼喽？啊？不晓得。这我也不是不晓得。这采蘑菇是你们女生的天性啊。是你们钓鱼也是你们天性啊。哇！你会不会敲哦，大哥？你个不知道敲断嘞。听说有个传言啊，兄弟们，捡这个鸡中的时候要蹲着捡。如果你不蹲着捡的话，来年它就会跑到别的地方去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哦，慢点，我们去下来去别的地方看还有没得。哇，这个鸡中简直太过瘾了，真的，还是这种小蘑菇，这种吃的最安逸了。来，给你们看整体的菌货，安逸吧，兄弟们？还是钓鱼不？要啊，一会儿钓点石斑鱼来炸来吃。来，拍张照片。啊，我从没有见过这么多的菌子。女生捡蘑菇真的有一种报复加持啊！端到，咱们现在去钓石斑鱼，石斑鱼的那个窝肯定发窝了啊！走，晚上把菌子煮好，我钓石斑鱼回来吃。好，兄弟们，
没想到今天钓鱼的过程中，中途还回去捡了一趟三瓣菇。咱们捡完三瓣菇，这个窝子也发的差不多了啊，就开始钓了。咱们今天用一颗3.6米的钓鱼王轻柔竿，线组呢还是这个益丰的竞技线组，这个是0.8的，0.8，我们配一个0.6的子线，一副一叉，谁都不爱。今天估计又是一大桌人吃饭，我们得多钓点这个石斑鱼啊。第一个小西哥，哇，估计把这个钓的差不多才能钓到石斑鱼哦。哟，这个鱼好看。来了！哟，这小卡拉咪，你洗了？石斑冒到屁股了。哦呦，来了！是毛到的吧？这个石斑鱼不怎么开口，兄弟们，老是毛到它。哟，这个鱼好看，来了！哇，这个石斑可以啊！哦吼，哇，来了！这个石斑大，又来，哇！来了！哟，咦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哇！2两，2两，又来了！哦呦，来了，来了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兄弟们！哇，兄弟们，这个大，这个肯定有半斤！哇！哇哇哇塞！哇塞，这一坨，哇！咦，可以啊，这个体啊，兄弟们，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，下午碗口好得很啊！给你们看看，这简简单单又是3-4斤啊！简简单单又为今天添加一盘菜，这也要费半件酒。今晚吃鸡中菌，还有石斑鱼，走。今天钓的还算少啊，不是很多。来，哇，可以啊。我们先把这个鱼处理一下，这个用来炸来红烧。这个鱼处理好了，我们拿进去腌制半个小时啊。这个鱼呀，腌好了，我们直接给它下油锅开炸。搞里头，搞里头。
出锅啊，兄弟们！兄弟们，下入咱们自制的灵魂糟辣椒。焖个6-7分钟就 OK 了，小火焖。兄弟们，你们认识这个叶子吗？点缀一下。出锅了，兄弟们！哇！放点灵魂葱花，点缀一下啊！浇上汤汁，哇 ，nice！ 吃饭啦，兄弟们！这个是他们做的鸡中菌汤，原汁原味的哦。这种大自然的东西就要吃原汁原味的才 nice， 才有那种感觉啊！这是咱们做的鱼，这一碗是牛蛙，这么大一盆，嘿嘿嘿。这天天都是大鱼大肉的生活，我估计下个月我要长到150斤。哇，这个才是今天的主角。猜一下你的嘞，成天然的哟。好香哦！好吃吧，婆？好吃，好吃的很。好吃吧，外婆？这鱼好吃，这辣了。辣呀？那海椒下次放少点。它糊了。